大家好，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非常热卖的便携 USB 解码耳放产品 DS1。这是我们在外观上自主设计，在功能和整体表现上不断打磨出来的小尾巴。DS1 上市之后，已经得到了很多用户的认可。现在我在这里代表 Foxy Audio 官方跟大家详细讲解下这款产品，并把它的玩法与大家分享一下。首先带大家了解下它的外观设计和工艺。我们在设计 DS1 时，在外观上下了非常大的功夫。DS1 有着棱角分明的工业设计，机身外壳由一整块锌合金 CNC 加工而成，不仅降低了机身电阻，还有效隔绝外部电磁干扰，实现更好的音质。相比于其他铝合金外壳的小尾巴， DS1 显得更有分量感，质感更佳，更坚固耐用。在输入输出的支持上， DS1 有一个 USB-C 输入接口，通过它来连接音源设备。我们配了一根 C-to-C 的小尾巴专用 USB 线，以及一个 A-C 的转接头，便于你连接电脑和其他带 A 口的设备。我们也有苹果 Lightning 线的选项供大家选择。输出方面， DS1 支持一个 3.5 毫米单端输出，以及一个 4.4 平衡输出。功能按键方面， DS1 侧面有一组音量调节按键，这两个按键是独立于音源设备上的音量控制的。此外，当你同时按下这两个键时，可以切换高低阻抗模式。这里附上各种模式的指示灯颜色对照表供大家参考。接下来，我们把 DS1 的基本参数和特性打到屏幕上供大家参考。首先，它采用了知名的 ESS 公司出品的 ES9038Q2M 高性能解码芯片，它常用于高端解码器中，支持 DSD64、128、256、512和 PCM 最高32 bit 768 kHz 格式的解码。DS1 内置了独立低抖动、低降噪有源晶振，确保稳定而精准的时钟信号输出，为音频解码提供更精准的时序信号。它信噪比高达120分贝，失真低至 0.001%， 频响范围20赫兹至20千赫兹，支持16至300欧阻抗的耳机。当我们使用32欧阻抗的耳机时，单端 3.5 毫米接口功率高达120毫瓦，平衡口功率高达220毫瓦，推力十足，基本支持市面上的所有耳机。兼容性方面， DS1 全面支持安卓、iOS、Windows 和 Mac 等系统，不管是在手机还是在电脑上，你都无需安装驱动程序，即插即用即可。此外，不得不提的是， DS1 还支持 UAC 1.0 协议，所以你可以把它用作 PS5、PS4 和 Switch 的外置声卡使用，成为你的主机游戏装备之一。我们对 DS1 的定位不仅仅是一款便携使用的小尾巴，它也完全能胜任作为一个多用途的解码声卡。下一趴，我将对 DS1 的功能和使用做详细的演示。首先，让我来演示一下 DS1 连接安卓手机的使用。DS1 连手机是即插即用的，这里着重讲解下如何在安卓手机上设置好选项，实现用 DS1 来完美解码播放 PCM 和 DSD 音乐。用 C-to-C 线连接好手机后，我们打开音乐播放软件，进入软件的设置。这里注意设置独占 USB 输出，然后打开 DOP 及 DSD over PCM 选项。接下来，我们播放不同格式和采样率的音乐测试一下。首先是 44.1 的 WAV， 指示灯显示红色，然后是96的 WAV， 指示灯是绿色，最后是 DSD 音乐，这时灯变成了蓝色。我们再演示一下高低阻抗的切换。DSD 是玫红色，44.1 的是黄色，96是青色。可以看到 DS1 可以完美解码不同格式和采样率的音乐。接下来演示 DS1 在 iPhone 上的设置使用。这里用的是跟刚才一样的音乐播放器。进入设置后，只需打开 DOP 选项即可。这里注意一下，不要打开这个固定采样率选项。我们再播放不同采样率的音乐看一下。
44.1 红色96绿色 DSD 蓝色。切换到高阻抗模式，44.1黄色96青色 DSD 玫红色。可以看到 DSE 在 iPhone 上同样能够完美解码播放高采样率的 PCM 和 DSD 音乐。接下来是连接电脑的演示，这里用的是一台 MacBook Air 用的苹果系统。USB 连接好 DSE 后，进入播放软件，打开设置，首先确认下音频输出设备要已经切换到 DSE 上。这里可以看到默认是不支持 DSD 的，这个时候我们把 DOP 模式打开，然后可以看到上面这里显示已经支持 DSD 解码播放了。这里提示下 Mac 系统最高只支持到 DSD 256。接下来播放音乐测试下96绿色 44.1 红色 DSD 蓝色。切换到高阻抗模式，指示灯变色了。44.1 黄色96青色 DSD 玫红色。好，以上就是 DSE 在苹果电脑上的使用演示。当然，在 Windows 系统电脑上 ，DSE 也是完美支持高采样率和 DSD 解码的。最后，我来演示下 DSE 在 PS5 上的使用。这里建议用 C 口来连接。首先，我们按住 DSE 的音量加键，然后连到 PS5 前面的 USB-C 口。这时，指示灯开始闪烁。同时 PS5 画面上也会出现音频输出设备切换的提示。我们进入 PS5 的设置菜单，在声音设置、音频输出这里可以看到已经自动切换到 DSE 了，这代表连接已经成功。这时候我们可以把我们的耳机连到 DSE， 享受它带来的更震撼的音质。当然，你也可以把有源音箱或者声霸通过 3.5 线连到 DSE。相较于去连显示器上的 3.5 音频口， DSE 可以明显提升音质，让你在打游戏时更有沉浸感。以上就是关于 DSE 的详细介绍。无论是在国内还是在国外， DSE 都得到了众多 UP 主的认可和推荐。它的高性价比、独具风格的设计以及卓越的音质表现是被谈论最多的亮点。这里推荐大家都去看看 UP 主们的评测视频，相关链接我们会放在视频的下方。好了， DSE 的官方讲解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